能不能吃火鸡面、烤肠、耳鸡排、蛋奶？现在的辣椒开胃，小红辣椒是我的最爱哦。把面面搅拌一下，蛋蛋也特别等等吧。先来块红烧肉，来口面啊！此时要翻车了，面面竟然缩水了。面面不好吸，太干巴了，放的时间太久了。面太干巴了，可不能死。放时间久了。哎，可以了，面面变滑溜了。尝尝超级好吃哦，你们想知道我是怎么做的吗？嘿嘿嘿，再来一根吧。你们工作累不累啊？我今天好累哦。今天不说话，我就静静的吃吧。大鸡排，真的，慢慢吃啊。嗯，老脆了。还有点面面，我把它吃干净哦。吃得太快了，被撑到了好像。好吧，说错了，不是荷包蛋，是煎蛋蛋。你们都喜欢看我吃什么好吃的呢？超级嫩的鸡排，细嚼慢咽呢，不要着急的啦。我可让这块鸡排给我练完了，终于吃完了。看这黑乎乎的是啥？能猜吗？你们能猜出这是啥吗？黑乎乎的，还想看我吃啥？评论区告诉我哦。这有个小灯泡。